也会增加一些色彩。虽然离大熊猫很近，但是在这儿4、5年也从来没有见过。对，就是我们现在这边监测的一个目标就是能够见到野生的大熊猫，当做一个小小的目标，小小的愿望。亲自体验后才知道，巡护员的工作很辛苦，但是也很有趣。这里每个人都发自内心喜欢并爱护着野生动物，虽然很少遇到，但他们是这里每一个野生动物的保护神。风儿轻轻